Hello， 大家好，今天教给大家一个纯新手购买比特币最快捷、最方便的一个方法。今天的视频，如果你是新手，一定要看完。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币圈有非常多的骗子、骗局呢，也是非常的多，新手朋友一定要注意。本期视频会教给你如何安全的购买比特币，如何识别交易所里面的骗子，一个完整的流程。所以如果你是新手，今天的视频千万不要错过。今天呢，一共分为这五个步骤，我们会挨个的给大家详细的讲解一下，大家不要嫌麻烦，安全最重要。好，第一个，先去注册一个交易所的账号。如果你想买虚拟货币，想买比特币，一定要注册一个交易所的账号。在这边呢，给大家推荐的是 OE 交易所，在我们国内有三大交易所，分别是 OE， 在国内的话叫 OE， 在国外叫 OKX， 然后是币安火币。选择 OE 的原因呢，是这边大陆用户可以注册，币安火币不接受我们大陆客户。第二个就是它的手续费非常的低，非常的划算。然后呢，这个邀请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的下方，如果你需要可以用我的邀请链接去注册。注册的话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个好处是你可以获得价值20元的比特币，还有10美金的返佣卡。最重要的就是你这边可以终身手续费打8折，减免 20%， 非常非常的划算，千万不要错过。好，我们复制一下这个链接，然后到浏览器里面打开。打开完成之后会来到一个这样的页面，邀请码的话这边是默认填写的。然后呢，我们在这边输入上我们的邮箱，然后点击下一步注册，然后填写一下我们的手机号，然后之类的，按照他的要求填写一下就可以。注册完成之后，我们登录一下，看一下有没有注册成功。如果成功了，我们就进行下一步。下一步是什么呢？就是安装交易所的手机端。给大家说一下安卓还有苹果。先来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安装它的手机端。大家可以看得到，在网页上，在电脑上有非常非常多的东西，特别的麻烦，特别的繁琐，但是在手机上面就没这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而且呢，在手机上面操作非常的简单，在电脑上的话非常的繁琐。好，我们先来说一下安卓手机如何下载。首先呢，我们打开这个页面，打开完成之后，在这边有一个向下的小箭头，然后会出来一个二维码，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用我们的微信或者是 QQ 扫码一下。如果扫码的时候提示有风险被拦截，那可能是被人恶意举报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打开一下我们的浏览器。我这边呢用的是360这个浏览器，然后这边有一个扫一扫的功能，可以直接扫这个二维码。如果你不想用这个360，其实呢你也可以选择这个支付宝。支付宝这里有一个扫一扫的功能，也是可以下载的，非常的方便。好，其实呢还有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这边点击，这边有一个更多客户端，然后会来到一个这样的页面，这边有一个下载它的 APP， 然后这边有一个安卓，我们选择这个安卓，然后把它下载到我们的电脑上面，在这个电脑上面登录一下我们的手机 QQ， 然后拉进去安装就可以了。安卓的话就是这么简单，我们今天主要说一下苹果手机。为什么呢？因为苹果手机的话属于是 iOS 系统，比较的麻烦。在国内的话管控比较严格，你必须要用到海外的 ID 才能下载它的 APP。是哪一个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来到手机的主页，然后这边有一个 APP Store， 苹果应用商店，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在这个位置，好，我们等一下这个位置，然后点击一下。这个邮箱必须是海外的 ID， 那这个 ID 可以去哪里找呢？你可以去谷歌，一定要去谷歌，不要去百度，然后搜索一下海外 ID 购买，或者是苹果 ID 购买，非常非常的多，大家随便的选择一个。然后价格的话也是很便宜，基本上就是几块钱一个，十几块钱左右，大家可以多选择一下，像这边十几块钱一个，或者是几块钱一个，非常的便宜，大家多找一下，非常的多。然后找完之后，这边会给你一个邮箱、账号和密码，我们登录一下就可以了。在哪里登录呢？给大家说一下，来到这个页面，然后呢拉到最下面，最下面这边有一个退出登录，我们退出我们刚才自己的账号，然后登录上，这边有一个输入账号密码的地方，我们登录上，然后点击完成就可以了。然后点击这边的搜索，我们输入一下 OKX。 好，进来这个页面之后，第一个写的广告大家不要看，第二个，这个是它的 APP， 然后这边会有一个下载的按钮，是黑底五个白色的方格写的 OE OKX， 然后我们下载就可以了。我这边呢，为了不浪费大家的时间，已经提前下载过了。然后安卓的话也是没有问题，我这边也是提前下载过了。好，我们接着进行下一步。交易所 APP 安全设置，因为我们的钱都是在交易所里面，所以安全问题一定要设置好。大家根据我的步骤来操作一下。我这边呢
已经下载好了它的 APP， 然后我这边已经登录上了。登录完成之后，我们点击左上角，然后点击这边有一个这个东西，我们点一下。然后这边有一个身份认证，任何的交易所都需要身份认证，我们点击认证一下就可以了。如果你不认证的话，这边是不让你使用的。好，然后我们点击安全设置，然后点击安全中心。进来之后，这边你这些手机邮箱什么登录密码之类的，大家看着设置一下就可以了。然后最好是全部都弄上。然后偏好设置这边，我这边选择的是美元，默认是美元就可以了。然后其他的就不要管了。好，基本的这些设置完成之后呢，其实我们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地方需要设置，是哪里呢？就是我们的收款账号。因为我们赚钱了，我们要收款，我们买币的话需要付款，是在哪里呢？点击左上角这边有一个 CRC 交易，我们点击进去，然后点击这边我的，然后点击这边有一个收款账户管理，我们点击这边的添加就可以了。然后这边会出现银行卡、微信、支付宝，我强烈建议大家开启这个银行卡就可以了，微信、支付宝我们就不要开启，因为微信、支付宝非常容易被冻结，然后银行卡的话不容易被冻结。好了，基本的这些设置完成之后，我们进行下一步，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是 USDT， 如何去购买 USDT。 先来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是 USDT。 USDT 它的这个是它的英文，它的中文叫做泰达币，它是和美元是挂钩，是相等的。一美元呢就是一个 USDT， 一个 USDT 就是一美元。在世界上通用的货币呢是美元，但是在虚拟货币交易市场通用的货币呢就是这个泰达币 USDT。 我们想去购买一些虚拟货币，像比特币、狗狗币、以太坊，只能用这个 USDT 去购买。目前世界上任何的虚拟货币不论你是美元、欧元、人民币，都不能直接购买这些虚拟货币，必须通过一个中间转换的货币，就是 USDT。 说白了就是一句话，只要你想去购买虚拟货币，你必须先去购买 USDT 才能购买这些虚拟货币呢。给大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我这边我有人民币，我有美元，有欧元，我想直接买比特币，这种是不行的，你必须拿着你的人民币先去购买这个 USDT 才能购买这些虚拟货币呢。好，我们在这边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如何去购买 USDT。 我们先登录一下自己的账号，登录完成之后，我们可以点击一下这边有一个 CRC 买币，一定要选择这个 CRC 买币，它这边可能会有一个快捷买币，我们千万不要选择那个快捷买币，一定要选择 CRC 交易。先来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选择这个 CRC。 其实呢在这边还有一个 CRC， 大家一定要选择 CRC， 因为这个 CRC， 大家可以看到这边还有一个购买，我们选择购买 USDT。 像它这样的话就是系统自动的匹配的，什么样的人都有，当然了也可能遇到骗子，但是这个 CRC 是我们自己挑选的，我们自己可以选择一些商家。今天视频的重点就来了，就是我刚才给大家说的这个筛选骗子的一个过程。好，我们来看一下，选择 CRC，然后呢选择购买，这边选择 CNY 就是人民币，然后选择 USDT， 金额我们输入2万吧，点击确定。好，这边支付方式选择银行卡，点击确定，会出来非常非常的多的商家。我们主要是看哪里呢？主要是看它的成交量，看它这边的成交量要多一点。我们先给大家筛选一下。好，这边有一个8000多的，看到了没有，有一个8000多的，然后呢这边有一个成交率，一定要成交率高，单数多。好，我们点击它的头像，然后再看哪里呢，就是看这边它的成交的，它的成为商家的时间，最少最少要一年以上，像这种人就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再看哪里呢，就是我刚才给大家说的这个成交单数，给大家说的这个成交单数，然后还有成交率，这两个还有这个，这三个一定要满足，同时满足这三个条件就可以下单了。点击这边的委托单，然后呢我们点击这边的购买，这边价格呢是7.36块，然后点击这边的购买，然后呢它需要让我们提供一下证明，我们不用管，先点击去下单，然后输入比如说2万。好，点击这边的购买就可以了，我这边就不再买了，给大家演示一下用截图的形式。好，点击这边的 CRC， 不要选择这个快捷，然后输入购买的金额，这边金额支付方式，好，出来了商家，
然后刚才给大家说的啊，这些东西筛选一下，然后点击购买，零手续费。然后商家会给我们发来一个信息，是什么信息呢？他们可能让我们提供一下近期的流水明细截图，因为他怕我们的钱不干净。然后我们需要找到我们自己的银行卡，然后看一下明细啊，我这边，比如说啊，我这边的这个资金啊是没问题，给他看一下。他们基本上都是要求那种三天、五天或者是十天不是新入账的资金，如果没有问题，他这边就会把他的，他感觉哎你是这张卡没有问题，他就会把你的这个，他就会把他的银行卡号，然后开户银行，然后他的姓名，哎，他会发给你。然后呢，你给这张银行卡转账就可以了。你买一万，你给他转一万；你买五万，给他转五万就行了。转完之后再点击我已支付，千万不要还没转呢就给人家点击我已支付了。转账的时候呢，也不要备注那些乱七八糟的，像那种什么投资理财，我要买比特币、什么以太坊之类的，什么虚拟货币，不要写这些东西。转完之后再点击我已支付，然后大约就是几分钟的时间就能到账了。我这边呢，为了不浪费大家的时间，然后呢，我这边已经提前准备了100个 USDT。 好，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如何交易。我们先来看一下，我先点击这边的资产，然后大家看到了没有，我这边有两个账户，一个资金一个交易，哎，我的资金里面有钱，交易里面没有钱，是怎么回事呢？给大家说一下，资金账户只是说明我们的账户里面有 USDT， 但是呢不能去交易。交易账户顾名思义是交易时用的，钱放在里面可以用来交易。我们的钱现在是在这个资金账户，我们需要放到这个交易账户。而如何放呢？大家看我的操作，现在是在资金，我们想去买币，需要放到这个交易。然后在这边有一个滑转，我们点击一下，按照刚才给大家说的，我们需要把这个资金的放到交易的，资金的从资金账户到交易账户。好，选择 USDT， 选择最大，点击确定。大家看到了没有，刚才我们的钱是在这个资金账户对吧，现在哎去了这个交易账户。交易账户刚才说的是交易使用的，那我们就可以用来去交易了。那如何交易呢？点击这边的交易。好，进来这个页面之后，很多的新手朋友不了解没关系，我给大家讲一下。这边是我们要买的币的种类，比如说以太坊，然后这里这个价格是当前这个以太坊的价格，是当前以太坊的价格。那可能会有别的朋友说，哎，我不想买这个以太坊，我想买别的，我想买比特币。那如何买呢？非常的简单，大家去谷歌搜索一下非小号，记得一定要去谷歌，不要去百度，搜索一下非小号，然后会来到一个这样的页面。这个网站呢是免费的，免费的一个看行情的网站。假设我们想买比特币，我们需要输入 BTC， 以太坊输入 ETH。不支持汉字，我们必须输入英文。那我想买这个狗狗币，哎，很可爱，我想，那我就输入 DOGE。好，我点击这里，然后我这边有一个搜索，我们输入 DOGE， 然后有一个 BB， 大家看到了没有？这边有一个 DOGE， 看到了没有？这边变成 0.16 了，是狗狗币的价格了。好，再点击一下，那我想买比特币呢 ？BTC， 对吧？大家看一下，这边是 BTC。好，选择这边的 BB， 好，有一个比特币。看见没有，变成68了。好，然后我想买以太坊，再点击一下，其实它这边热点币基本上是都有的，我们也可以直接点击一下。好，变成以太坊了，这边是买入，这边是卖出。好，然后呢，这边我们先点击买入，然后这边有一个限价委托，我们把它改成一下，改成市价委托，因为市价委托的话成交的速度比较快，比较安全。好，然后我们把这边给它拉满就可以了，这边会显示我100个 USDT 可以买 0.02 个 ETH， 然后我点击这边的买入 ETH 就可以了。好，现在就可以买入 0.024 个以太坊了，按照3846这个价格。好，我们输入一下3846，假设我们买的时候呢是3846，过了两天涨了，我们要卖出，那如何卖呢？点击这边的卖出，点击市价委托，假设现在以太坊已经涨到了3946。好，我们点击卖出，选择市价委托，然后呢再给它拉满，点击卖出就行了。这样的话我们是不是赚钱了？好，减3846，我们这样的话是不是赚了100个 USDT？ 那我这个时候想换成人民币，那如何换呢？好，我们点击卖出，刚才给大家举的例子是买的时候3846，卖的时候3946，然后盈利了是100个 USDT。 那我想换成人民币，非常的简单，
刚才我们是在资金账户里面，然后买的时候是从资金放到交易，那我们现在要卖了，我们就需要来一个反向的操作，需要把我们交易账户里面的钱放到资金账户里面，买的时候是从资金到交易，卖的时候是从交易到资金。好，大家一定要注意，钱现在是在这个交易里面，我们需要放到这个资金，然后点击滑转，现在还是资金到交易，我们点击这边有一个按钮，看见没有，从交易到资金了。好，我们点击最大，点击确定。好，现在钱已经过去了，看到了没有，到了这个资金账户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卖币了，点击这边的主页，选择这个按钮，和刚才一样 CRC， 但是这边我们就要点击这个出售了，不再是购买了。然后支付方式我们选择银行卡，这边还是 CNY USDT。 好，我们就可以找这些商家了，和刚才说的一样，找这种成交量高、成交率高的，比如说这个万邦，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它这边是23年的，正正好好一个一年，我们不找它了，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更老的，这边有一个星泰，也是一年，我们再找一下。好，这个汇安通我们点击一下，好，这个就可以了，已经三年了，然后成交率10000，然后总成交率10000多单，98，这边11098，然后这个时间也非常好，点击委托单，然后点击 USDT， 然后我们这边有两个，我们随便的找一个就可以了，点击出售，然后点击最大，这边卖掉100个 USDT 可以得到723人民币，然后我们点击零手续费出售 USDT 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商家就会往我们刚才绑定的那张银行卡里面打过来723人民币，整个过程是由平台担保的，安全问题大家不用担心。然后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完成了一个低买高卖，然后盈利了，换成一个人民币的一个全过程，是不是非常的简单。今天视频的重点主要是教给大家筛选这个商家，有什么问题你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你感觉有用记得帮我点赞关注一下，感谢大家。1801一，推荐挑选像 OEOKX 这样的顶级交易所。 OEOKX 是最早成立的 BTC 交易平台，拥有美国 NSD 等跨国牌照，合法合规，是目前最可靠的平台之一。其中 OEOKX 以其优异的安全性能，在众多数字资产交易平台中获得了广大用户的青睐。二，比特币是一种电子货币，由计算机生成的一串串复杂代码组成，新比特币通过预设的程序制造，随着比特币总量的增加，新币制造的速度减慢，直到2014年达到2100万个的总量上限，被挖出的比特币总量已经超过1200万个。二，每当比特币进入主三，法律依据中国人民银行工业和信息化部、中国银行业监督管理委员会、中国证券监督管理委员会、中国保险监督管理委员会关于防范比特币风险的通知。一，各金融机构和支付机构要对转通知有无，加强对比特币相关业务的管理。四，用挖矿收益计算器算一下就知道，150000TE 这算力一天才能挖1.04个比特币，比特大陆专用矿机算力也只有100TE，它一天只能挖1500分之1个比特币，挖一个需要1500天，差不多4年的时间。五，能，别人算过了，现在的台式机按5000元的配置，按现在的算力，挖一个要挖500多年，挖比特币好像要买机器，几千一台的挖挖机，最开始还容易，但是比特币是有限的，现在基本应该都没有了。现在挖矿的成本主要是电费，挖比特币衍生品包括哪些？解答，比特币最新价1535，比特币的价格可能保持在28000美元附近，但没有使用保证金和期货标记的空头是一个看涨指标。尽管监管压力和宏观经济状况恶化，比特币过去一周表现出看涨情绪，保持在28000美元附近。此外，专业交易员在保证金和期货市场上保持杠杆多头头寸，表明实力强劲。在监管方面，德克萨斯州参议院商业委员会于4月4日同意推进并取消对在该州监管环境下运营的矿工的激励措施。如果获得通过，参议院第1751号法案将为德克萨斯州电网在紧急情况下减少负荷设定补偿上限。经济衰退的风险随着加息而增加，
截至3月25日当周的美国失业救济申请人数被修正为24万6000人，比最初报告增加48000人后，经济衰退的风险增加。此外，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总裁克里斯塔利娜格尔迪耶娃回斯利内周日于4月6日表示，由于利率上升对需求造成压力，美国和欧洲的经济应该会继续增长。关于银行业危机，格奥尔基耶娃建议央行继续加息，并补充说，人们仍然担心可能隐藏的脆弱性，不仅在银行，而且在非银行，现在不是自买的时候。另一方面，4月6日，圣路易斯联储主席詹姆斯·布拉德淡化了对金融压力对经济影响的担忧。布拉德表示，美联储对银行业疲软的反应迅速而适当，货币政策可以继续对通胀施加下行压力。让我们看看衍生品的指标，以更好地了解专业交易员在当前市场条件下的定位。 BTC 价格衍生品反映交易者的中性情绪，保证金市场提供了对专业交易者如何定位的洞察力，因为他们允许投资者介入加密货币来利用他们的头寸，例如可以通过介入稳定币和购买比特币来增加风险敞口。另一方面，比特币的借款人只能做空 BTC USD。 上图显示，上周 OX 交易员的保证金借贷比率一直保持在28倍左右，有利于 BTC 多头。如果这些鲸鱼和做市商意识到价格调整的风险增加，他们就会介入比特币做空，导致该指标跌至20倍以下。顶级交易商的多空净比率不包括可能单独影响保证金市场的外部因素。通过汇总现货、永续合约和季度期货合约的头寸，分析师可以更好地了解专业交易员是倾向于看涨还是看跌。由于不同交易所之间存在一些方法上的差异，因此观众应该关注变化而不是绝对数。4月1日至4月7日期间，顶级交易员在币安的多空比率从 1.17 略微下降至 1.09。 与此同时，在火币交易所，顶级交易员的多空比自3月18日以来一直保持在 1.0 附近。更准确地说，该比率从4月1日的 1.00 下滑至4月7日的 0.95， 多空之间相对平衡。最后， OX 鲸鱼呈现出截然不同的模式，该指标从4月3日的 1.25 下跌至4月5日的 0.69 低点，严重支持净空头。随着多空比率回到 0.97， 这些交易员扭转了趋势，在过去两天使用杠杆积极购买比特币。没有比特币空头是一个看涨指标。从本质上讲，比特币保证金和期货市场目前都是中性的。鉴于比特币价格在3月10日至3月20日期间上涨了 41.5%， 并能够守住28000美元的水平，这应该被解读为积极。鉴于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于3月22日发布的合约通知对 Coinbase 造成了巨大的监管不确定性，目前缺乏使用保证金和期货市场的空头有利于价格进一步上涨，除非经济危机的发展速度快于预期，否则通货膨胀仍将是投资者最关心的问题。比特币的流入应该足以将28000美元作为阻力位。声明：本文由入驻比特币最新价格的作者撰写，观点仅代表作者本人，绝不代表比特币最新价格，赞同其观点或证实其描述。如有侵权行为，请联系站长删除。提示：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本资讯不作为投资理财建议，本帖子中包含更多资源，您需要登录才可以下载或查看。没有账号立即注册。一、阿斯奇泰达币是一种虚拟货币，阿斯全称 Tether USD， 由 Tether 公司发行，其性质是比特币区块链的升级币种，与美元挂钩。 Tether 公司对外声称每发行一枚 AS 则向银行存入一美元，所以其价值比较稳定，持币的用户可通过 SWIFT2。比特币目前在中国已经不可以交易了。一、比特币中国于2017年9月30日宣布停止所有交易业务，比特币在中国交易是非法的。二、比特币是一种类似于电子邮件的电子现金，双方需要一个类似于电子邮件的比特币钱包和一个类似于电。三、在 XO 美国商店应该有，你的应该是没有把 XO 换成美国。一、前往设置里的 iTunes 与 XO。 二、点击 Apple ID， 点击查看 Apple ID。 3. 输入密码后点击更改国家和地区。 4. 完善资料。 4. 具有不可伪造、全程留痕、可以追溯、公开透明、集体维护等特征。基于这些特征，区块链技术奠定了坚实的信任基础。
创造了可靠的合作机制，具有广阔的运用前景。比特币属于区块链的一种表现形式。五，火币网是由北京火币天下网络技术有限公司运营，2013年9月上线，是全球领先的比特币交易平台之一。二 ，OKEX 资产3535.06万美元，拥有635个交易对，24小时成交额60.79亿美元。OKEX 是全球著名的数字资产国际站之一，主要面向全球。比特币的最大总量是2100万美元。一，比特币与所有的货币不同，比特币不借助特定货币组织发行，它根据特定优化算法，通过大量的测算产生。比特币经济使用整个 P2P 网络中众多节点组成的分布式数据库来确定并记录所有的交易行为，并使用比特币表达什么解答。比特币价格消息506。一，比特币价格1月暴涨249%，未来获40万美金一个。如果比特币在支付方面表现良好，那么其价值会不会还会上升？近日在纽约的一次交易讨论会上，美国文克莱沃斯兄弟表示，比特币的总市值将会在未来不久突破4000亿美元。如果这种预测成立。二，如果要找中国比特币官方网站，可以选择 OKEX。 比特币价格上涨态势越来越明显，已经到了新的买入时机。对于很多新手小白来说，在比特币官方网站上购买比特币安全保障性更高，因此笔者建议新手。三， Luna 是 Terra 生态体系的原生代币，根据币安的报价数据， Luna 过去24小时价格崩跌99.30%，连续第二天重挫99%，在截至写稿时报价为0.00000012美元。如今最新的发展是，币安已在今日稍早宣布保留对比特币、Wider、澳币、BNB 4.2022年比特币的挖矿成本，需要看是什么矿机和电价。比特币挖矿成本大约在7000到9000左右，有误的话还请更正。目前比特币价格2.6万。五，在2017年的时候，有人将比特币的算力与全球前100的超级计算机进行了比较，暗示100台超级计算机的算力都达不到比特币网络算力的10万分之1。不过，你千万不要以为我们可以不要超级计算机了，有矿机就可以了，因为矿机是专门用于受比特币被冻结。比特币被冻结的几个原因和解决办法解答。比特币最新价格708，1.2009年1月。随着首个比特币客户端的发布，比特币交易网络正式上线。挖矿是生产比特币的唯一方式，其实就是使用特定的软件，通过大量运算获得。比特币的总数量被限定为2100万，到2140年才能挖掘出最后一枚。比特币不存在。二，基于密码学的设计，可以使比特币只能被真实的拥有者转移或支付，这同样确保了货币所有权与流通交易的匿名性。比特币其总数量有限，该货币系统曾在4年内只有不超过1050万，之后的总数量将被永久限制在2100万。三，大家并不知道刘涛发布这段文字的意义，不过就有一些自媒体人在没有任何证据的情况下宣称刘涛的老公王珂投资比特币失败，亏损12个亿，二人感情破裂。16日，刘涛发文回应此事，因为父亲去世深夜有些感伤，让大家。四，比特币构思和算法程序是由一个叫中本聪的人在2009年构造出来的。比特币流行了之后，同样的构思和算法被一些人稍微改了一下，搭建了类似的银行和类似的 SB， 比如以太坊 ETH、 瑞波币、 XRP 等等等等。他们五，会支付宝、微信支付禁止用于虚拟币交易。支付宝安全中心在微博发布消息称，禁止将支付宝用于虚拟币交易，若发现交易涉及比特币或其他虚拟货币交易，支付宝会立即停止相关支付服务。对于商户涉及虚拟货币交易的，会坚决予以清退。第六，这家软件公司透露，他购买了大约19452枚比特币，平均价格为52765美元，这其中包括了各种费用和开支。最新的购买记录是 MicroStrategy 持有的比特币数量达到了90531枚。在过去的几周中，数字资产管理公司 Grayscale 还向其投资。比特币被取消了吗？解答1947，被多国封禁却重回480美元。10日，俄罗斯继中国、韩国之后，
东部将封禁提供比特币的网站，一边是被多国继续封禁，一边是凌厉下跌重回4800美元。比特币一天之内阅历了冰火两重天的戏剧性境遇，是越挫越勇还是回光返照？路透社10日征引俄罗斯央行第一副行长格雷格称，俄罗斯将封禁提供比特币的网站。此前泰国、中国、韩国也相继禁止了比特币在外国的买卖行为，英国等国度也出台政策增强比特币监管，但比特币价钱似乎并未遭到真正影响，经过耐久调整又悄然下降至历史新高。9日比特币价钱最高触及4612美元，10日比特币价钱冲至4800美元，破近历史最高点，较9月最低点反弹 60%，克服了9月初中国发布监管禁令以来的跌幅失地，越挫越勇还是回光返照？过去两年比特币的价钱如火箭般下降，往年比特币价钱曾经下跌了接近 400%， 由于中国少量玩家带入巨量资金，并一度承载着全世界逾越 80% 的交易量，比特币的定价权很长一段时间都由中国控制。自9月份中国群众银行等多部门区分下发关于防范代币发行融资风险的公告后，比特币的繁荣现象便夹带市值，价格也出现跳水，1美元计价的比特币一度跌破3000美元，但短时间便末尾触底反弹。美国长岛大学经济学教授帕诺斯穆卢库塔以为有四大缘由催生比特币价。首先，国际市场以为中国、韩国关于比特币的禁令大约是暂时的；其次，剖析经济规律可以发觉，金融市场一般每10年就会阅历一次危机，目前距上次危机已过去8年，下次金融危机大约正悄然临近。市场投资者以为，假定再次面临金融危机，一切资产被摧毁后，比特币可以幸免于难。第三，以后世界并不十分平安坚定，区域性抵触愈演愈烈，区域性战争可能随时迸发，比特币也将是避险资产。最后，固然面临各国的围猎绞杀，但华尔街等主要金融机构对比特币的认可，提高了投资者对比特币的决心，帮助比特币的需求跨越临界点。但不论如何，作为曾经主导比特币定价权的中国，下达封禁令不止影响了全球比特币价格，也将改动全球比特币生态。未来走势如何？梦想上，关于比特币的未来走势，各方争议从未断过。广为人知的是摩根大通 CEO Jamie Dimon 曾称，数字货币是场骗局，比郁金香泡沫更蹩脚，终将破灭。但固然 Jamie Dimon 以为比特币是骗局，该公司仍将比特币合同、原油、自然气等主流资产列在一同向客户报价。国际知名投行摩根士丹利 CEO James Dolan 则表达了不同观念，他以为比特币不会是三分钟热度，比特币的匿名性为投资者提供了极大的隐私维护，比特币不可以一直游离于监管之外，并坚持匿名。哈佛大学经济和公共政策教授 Kenneth Rogoff 9日撰文指出，货币的历史证明，国度最终会规范工匠范围的创新，固然比特币技术将兴旺发展，但价格将会解体。 Kenneth Rogoff 提示，为了增强监管，各国央行也在发明属于自己的数字货币，央行会运用监管手段让游戏规则向他们倾斜，监管加强，匿名属性难存，各国发明自己的数字货币，改动游戏规则，排除比特币等一系罗列措施前，比特币价格继续坚持高位简直不能够。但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拉加德近日公开宣称，今后虚拟货币能够不亚于现有货币和央行政策。拉加德认为，拒不接受虚拟货币并非明智之举，在有效运转货币政策的同时，各国央行应当对新的创意和需求持封锁态度。1720亿，区块链中心是哪一层？很多冤家在找老币网时都会咨询比特币被套住怎么办和比特币怎么套出来，这说明有一局部人对这个效果不太了解，您了解吗？那么什么是比特币怎么套出来？接下去就由小编带自己精细了解一下吧。比特币资金解冻怎么办？不要紧，所谓解冻只是买卖延迟的意义，比特币没有第三方管理，货币网买卖数字货币如 BTC 和 S 终止了买卖，收到黑钱20万被解冻，说这个也是立功要拘留我怎么办？形成立功会拘留，可以央求律师。在币圈混的人都知道，比特币 BTC、泰达币 USDT 等数字货币买卖是有肯定法律风险的，
稍有不慎就有可以收到黑钱甚至冒犯刑法。要想在币圈吃口平稳饭，就应当懂得如何化解数字货币买卖的利空风险，否则能够明天账户被冻结，明天甚至被拘留，不得安心。随着公安机关对网络黑产立功的打击力度的增加，数字货币交易的刑事犯罪风险也是越来越大，这应当惹起一切币圈人的注重。只需注重化解数字货币交易的犯罪风险，合法合规，养成优秀的操作习气，才敢做到增强匿名性，防止和防范相关的刑事法律风险，才敢走得久远。等在前面的有能够是牢狱之灾。数字货币犯罪是新型网络犯罪，与基金犯罪不同，很多人对此类犯罪不了解，也不懂得该如何才敢争取到最轻的奖励。数字货币犯罪的定罪量刑规范以及如何才敢争取到无罪和最轻的奖励相关音讯，虚拟货币交易中，假定买家用来置办虚拟货币资金是诈骗、毒品、色情、赌博等违法所得，一旦买家被抓，将虚拟货币的卖家牵扯进来，假定有证据证明卖家明知买家的资金根源违法，警方就有能够以洗钱罪、合法运营罪、掩饰坦率犯罪所得罪以及下游犯罪的独自犯罪包括诈骗罪、开设赌场罪等外表，将数字货币卖家拘留、辅佐调查甚至拘捕、公诉、判刑。关于此类刑事风险的化解，一切在币圈混的人都应当注重。例如我们处理的烟台李某20余人网络投资诈骗案，诈骗团伙将诈骗来的钱局部在网站上置办了比特币，警方依据投资平台第三方支付的资金流水，将比特币卖家以诈骗罪抓获。比特币仓了怎么办？锁仓之先，行情涨跌就与你没相联系。例如你在6万做空比特币100倍1万张，在61000做多比特币100倍1万张，行情涨到7万跌到3万，你一直是盈于1000点的中间值加上手续费，因为涨跌跟你没联系，比特币锁仓也没相联络。以上就是老币王小编对比特币被套住怎么办和比特币怎么套出来的总结。更多比特币怎么套出来方面的知识，能够关心我们在网站首页停止搜寻你想知道的1238。比特币被封过吗？解答：比特币价格消息1096。一，这样子洗黑钱更加的隐蔽，而且难以追查。警方通过努力也抓获了通过比特币犯罪的部分罪犯，从他们口中知道了如何利用比特币洗黑钱。这些犯罪分子会首先找好关于比特币的交流群，然后再在其中找到专门从事挖比特币的矿工。二，首先加密货币现货和合约价格之间会存在价差。二，其次交割合约到了交割日。三，最后是以现货的标记价格为锚定，即可同步发币交易、币币交易、现货杠杆交易及合约交易于一体，主要提供比特币、莱特币、以太坊等主流数字货币的。三，当前国内的比特币交易平台可以分为三个流派。一，顶级流派，就是那种正规的交易平台，而且是行业中老大地位，比如币安交易平台。二，中层次流派，平台中规中矩，但是平台功能还不太完善，比如缺少比特币合约交易等投资玩法的平台。4.2019年，比特币开盘价最低3391.02美元。比特币的特征去中心化，比特币是第一种分布式的虚拟货币，整个网络由用户构成，没有中央银行，去中心化是比特币安全与自由的保证。全世界流通比特币可以在任意一台接入互联网的店。五，法律分析，比特币本身并不违法，比特币是一种由开源的 P2P 软件产生的电子货币，是一种网络虚拟货币，不依靠特定货币机构发行，法律并没有明文规定比特币违法。根据罪行法定原则，比特币并不违法，但不法分子可能利用比特币从事比特币被愚人节比特币骗局。是真的吗？解答：比特币最新价847。1.17年比特币暴跌的原因：一，BCE 春差引发惨差。二， OKX 期货火上浇油。三，监管形势严峻。比特币 Bitcoin 是一种基于去中心化，采用点对点网络与共识主动性，开放源代码，以区块链作为底层技术的虚拟加密货币，由中本聪在2008年。二，比特币多重签名钱包缺点，更难转移资金。多重签名钱包使人们更难转移资金，无论行为是否恶意，因为钱包需要所有或大多数持有人的签名，具体取决于设置。加密货币钱包的工作方式与普通钱包相同，他们的所有者必须执行交易，
支付单，而想要把假交易放进去而不被发现，理论上需要有比其他所有人加起来还强的算力。比特币网络的计算机矿机需要不断进行计算，平均每几分钟产生一个区块，获得新生成区块的用户可以赢得一定数量的比特币。这一过程被称为四，比特币在中国不能提现。比特币 Bitcoin 的概念最初由中本聪在2008年11月1日提出，并于2009年1月3日正式诞生。比特币是类似电子邮件的电子现金，交易双方需要类似电子邮箱的比特币钱包和类似电邮地址的比特币地址。五、法律分析。截止至2020年7月24日，国家还没发布任何的法律说明比特币挖矿机违法。比特币挖矿机是获取比特币的方式之一。比特币 Bitcoin 是一种由开源的 P2P 软件产生的网络虚拟货币，它不依靠特定货币机构发行，通过特定算法的六小型服务器上。中本聪在小型服务器上挖出了第一枚比特币。比特币创始区块于2009年1月3日由中本聪在位于芬兰赫尔辛基的一个小型服务器上挖出。比特币被盗了解答 925.3.1 提币是指把币从其所在地址提取出来，然后再放进另外一个地址，即使把币从一个账户转到另一个账户。大部分是从交易所或者钱包中提币到另外的钱包或交易所。二、充币是指把币从别的地方放进某个地址里，它与提币是似。比特币是类似电子邮件的电子现金，交易双方需要类似电子邮箱的比特币钱包和类似电邮地址的比特币地址。和收发电子邮件一样，汇款方通过电脑或智能手机按收款方地址将比特币直接付给对方。 5.1 一个比特币要13万左右人民币。二、比特币 Bitcoin 的概念最初由中本聪在2008年11月1日提出，并于2009年1月3日正式诞生。根据中本聪的思路设计发布的开源软件以及建构其上的 P2P 网络，比特币是一种 P2P 形式的虚拟的加密数比特币，非法交易比特币或在和平台做商家买卖比特币为非法经营吗？如果是或者不是，请说明为什么。解答 164 区块链技术和数字货币的联系。 Bitwant 编者案，假定依照美国人降服黄金，使其成为美元走向世界霸权的工具，那么接下去几年降服比特币等数字货币并不是美国最终的手腕，而是在征服之后如何运用的效果。 GNVSDNG.com 报道，后期以为 CME 比特币期货的上线暂时曾经胜利地拴住了比特币这匹脱缰的野马。自本月18日 CME 上线比特币期货至今，比特币价钱从2万美元曾经跌至近日最低的 1.2 万美元，跌幅高达 4%。 比特币期货上市当天，CME 董事长 Leo Mayone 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 CME 将驯服比特币，让比特币不狂野不猖狂，并表示要把比特币驯服成一种有规则的买卖工具。那么比特币终究能不能被 CME 驯服呢？两个月前，维基解密开创人阿桑奇发了条推特，并附有一张截图，方式是2010年7月18日与2017年10月14日之间的比特币价钱对比。阿桑奇说，他的公司自2010年末尾投资比特币，六年间赚取了高达500倍的报酬，而这一切要感谢美国政府。他表示，这是由于美国政府唆使维萨和万事达卡等支付公司对维基解密终止封杀，而正是这促使维基解密对比特币终止投资。两个月后的此时，据 BBC 引韩国情报部门 NIS 音讯，朝鲜一个代号为萨拉路的黑客组织攻击了韩国的比特币买卖所 Bitcoin， 招致价值76亿韩元的比特币被盗，以及 3.6 万账号的团体信息激进。早在半年前，有证据标明朝鲜就曾经末尾了比特币的挖矿工作。比特币由于有才干让运用者匿名支付，并在全球范围内冷静转移，成了一种具有庞大争议的类现金资产。目前比特币整个市值曾经逾越了2000亿美元，最高时逾越3000亿美元。在此时期，假定有人站进去说要驯服比特币，可以会被看成一个笑话。但是就像水泊梁山的绿林好汉，驯服他们的不是朝廷的攻击和围歼，而是招安。从商标央求、产品想象，再到规则制定，其实美国推出比特币期货这事早在三年前就已经开始酝酿。我们看到的是近期比特币期货上市，而实践上美国在想方法驯服比特币方面
应当说早就做足了准备。匿名和去中心化的特性让比特币像病毒一样传达，很多国度的监管机构本以为这样的方式最终会被社会的昏暗面运用，从而难以取得主流社会的认可。在过去几年里，各国或多或少的都出台过对比特币买卖的禁令，但比特币由于并没有主权实质，各国也都十分的抵触，有的国度直爽拥抱比特币，开端使用一些特殊的监管方法促进比特币买卖的实名制即可追溯，这就给比特币成为主流金融资产带来了希冀。比特币是不是已经被美国招安？比特币期货的上市意味着美国相关监管机构从规则树立到合法金融账户买卖的角度开始允许全世界的投资者昏暗正大的参与，同时也向全世界传达一个信号，只需美国勇于驯服比特币，不然比特币期货依然是一个指数期货，但给未来更多的比特币相关衍生品的生提供了基础性投资标的。这次是比特币期货的才干所在。就在比特币期货上市之后，两只比特币基金出面， ProShares Bitcoin ETF 和 ProShares Bitcoin ETF 两只基金登陆纽约证券交易所，基金追踪芝加哥商品交易所的比特币期货，将资产投资于基准期货合约。 ProShares Bitcoin ETF 投资者将从比特币期货价钱下跌获取报酬，而 ProShares Bitcoin ETF 投资者将从比特币期货价钱下跌获取报酬。这就意味着只需你具有纽交所账户就可以表达你对比特币的见地，一般投资者随时可以用买入 ProShares Bitcoin ETF 来做空比特币，市场的戾气将削弱局部投资者的信仰，从而使得那些坚决持有比特币的人的余悸开端坚决，随时可以制造出更多买卖。比特币实际上已经被美国招安，但招安不是手腕。近日全球数字货币的日交易量一度冲至500亿美元，抵达了纽交所日平均成交额的水平，着实有些震动。这样一个市场如果被驯服，那么意味着未来一个足以摧毁世界金融体系的战略工具掌握在了美国人手里。假设依照美国人驯服黄金，使其成为美元走向世界霸权的工具，那么接下去几年驯服比特币等数字货币并不是美国最终的手段，而是在驯服之后如何运用的效果。目前全球数字货币交易范围主要的计价货币有两种，一种是美元，另一种是各国的主权货币，但自从一种叫做俄斯的代币出世，实际上各国辅币计价的比特币交易就完整处在被俄斯取代的趋向当中，这就变相的形成了一个由美元计价的全球数字货币交易体系。只需保证整个全球数字货币体系使用美元来计价，美国就能够使用数字货币以及跟美元之间的汇率坚定来重新管控和分配全球的货币信誉资源。多年以后，美元还是美元，而诸多国度的主权货币本能够都会遭到数字货币的猛烈冲击。美元借助数字货币对其庞大的计价需求量再一次提升了其全球性霸主位置，而比如中国能够会在将来几年之后开始高呼要争夺数字货币的定价权，并成立相关交易所，允许数字货币用群众币直接交易，